这是山东龙口，离着海边呢，大约能有个400-500米的一个小区，叫东海名居。我们今天看的呢是一个70平方，带着一个小花园的房子。花园并没给您做硬化哈，可以种菜种花都没问题。这个小区的特点呢，就是常住人口相对来说比较多，生活配套很方便。小区内部呢有3条商业街，而且我们能看出来，现在已经春暖花开了，绿化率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往这面去呢，就是我们的海边，南向的一个花园，带着一个开放式的阳台。当然了，这个阳台呢，你也可以做成封闭式的阳台，增加一下咱们房屋的一个面积。我们进屋来看看这个户型，这可能是我在龙口东海大区拍房子呢遇到的最特殊的一个户型了哈。从花园里一进来呢，是我们一个小小的一个餐厅的区域啊，相对来说有些拥挤哈。我们可以把餐桌换个方向，扩大一下它的这个空间。这面呢是我们的南向的一个主卧，然后身后是东向的客厅，然后再往那边去是北向的卧室和餐厅，还有我们的一个卫生间。我们可以先这是入户门哈，我们可以先进去看看这个南向的卧室吧。2个卧室面积倒挺宽敞的，因为毕竟它建筑面积有76个平方，属于一个中等的一个面积的一个2居室。1.8米的床、衣柜、床头柜都给您布置好了。房子呢也是原来业主自己装修的，简单的做了一个布置，一个保洁啊。1梯2户，总高是6层的这么一个格局。我们看客厅非常好啊，方方正正，非常的规矩。但是遗憾的就是它的窗户呢，并不是那种落地窗，而且是不在居中啊，在旁边的一侧朝东的这么一个窗户。一个新的家具都是全新的，沙发、茶几、电视柜，这边是电视背景墙，做了一个硬包的处理。这里呢是咱们北向的一个卧室。北卧室比南卧室稍微小了一点，放衣柜呢可能是有点拥挤，放的是一个1.5米的一个双人床。如果说是旅居度假或者2口人住呢，我觉得倒是问题也不大。这面呢就是卫生间啊，卫生间呢是一个明卫，在我们右手边北面那块呢有一个小小的窗户，很小，但是通风没有问题。最后我们再来看看它的厨房吧。这个房子厨房挺好的，因为它的开间呢比较宽敞，并不像其他小厨房是一个细长条的哈。我是比较喜欢这种方方正正的这种比较方一些的厨房，双水双气，加个燃气灶就可以用了。这面还有一个北向的阳台，而且呢这个阳台也做了封闭。我们来看一看，这面呢还给您留了一个电器，是一个燃气热水器哈。燃气热水器可以给全屋的这个各个房间提供我们的热水，但是它并不是一个这个天然气壁挂炉，不能供暖。如果说您冬天要供暖的话，需要把它替换成天然气壁挂炉。好了，这就是山东龙口东海旅游度假区成熟小区东海名居的步梯1楼76个平方，20多个。你觉得这样的房子适合您在这边旅居度假吗？关注重点说理区，带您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